在哈兹亚尔，然后再去 Smart Park 的路上，但是我们两个迟到了，感觉等会要被骂死了。So let's see。完了，在哪？然后在哪？卡地亚，对，卡地亚，这是有阿姨。就把尤阿姨完蛋了，然后被骂死了，紧张。但没有办法，我们俩是走路来的，对不对？因为下雨天打不到车，所以我们要上面。完了，这个好下雨。完了，那个是绿卡。完了，骂死了他们两个。我现在有点紧张，因为我们即将见到他们。被骂死，怎么办呢？他们两个毫无交流的人，完蛋了。嗨，嗨，十五分钟时间啊，大姐，你这还有时间拍照吗？嗨，绿卡，为什么今天衣服看起来有点眼熟？感觉跟上一期的 vlog 穿的是一样的。所以你知道只能是二兔子是吧？对吧？哈佛女孩。刚才玩的是什么？Thank you.
外面了吧？对，你看那里就是。你出得去吗？你别把眼睛擦了。找到了一个很适合你的裤子，你看跟你今天搭吗？了电梯啦，我们很失望。红皮很失望，表情真的好失望。红皮坐不了电梯下单，什么？你看，我们走下去，你看，你看，我们走下去。